儿们，牛市究竟还在不在？这也是最近啊，恩哥被问的最多的问题啊。在回答各位之前，我必须反问一句：你知道恩哥最早判断有牛是什么时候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是市场最绝望的时候，三月。三月份啊，是今年最难熬、情绪最低谷的一个阶段啊。但就在这时，恩哥一嗓子喊醒了市场啊。这你总不能还说我是马后炮吧？恩哥凭什么敢在2800点的时候预测有牛？是基于三点啊。第一，我判断最近几年全球的经济环境必将持续宽松啊。第二啊，我预测中国的经济必将出现复苏。第三啊，那就是历史轮动周期每6到7年都必然是一轮完整的循环啊。当时啊，我就是基于这三点才敢在情绪底部预判有牛市出现啊，而不是在7月初市场冒出了几根大阳线疯涨之后才当起事后诸葛亮啊。所以啊，我既然不是因为上涨才喊的牛市，那当然不会因为短期下跌就说牛市结束了，这意思你懂吧？当初啊，支撑我判断的三个因素：世界经济环境、国内复苏节奏以及啊周期轮动，这三点压根没有发生任何改变。既然逻辑都没变，那还有啥好担心的？而且啊，现在盘整几乎和2006年的时候走的一模一样，这些用真金白银堆出来的走势，你都不信的话，那还有什么是你可以信的？最近的波动啊，我希望大家能趁机多学习学习，收获更多理性的思考和一些基础的常识，不然等市场热起来，你依然还跟愣头青一样，学费不就白交了吗？这所谓啊，恩哥不怕远征难，万水千山只等闲，劝君趁此多学习，调整之后笑开颜。好了，我是恩哥，赶紧上车。